到温哥华经典的，有日子没有回来和朋友们谈房说地话投资、基金保险论理财了。今天是我们基金投资系列之4，在我们前面的3期节目里，我向朋友们介绍了基金的种类、投资股票和投资股票型基金这2种投资模式的区别。我们这个基金投资的系列节目之间存在着概念上和逻辑上的先后关联，所以如果错过了前面3期节目的观众朋友，请回放观看，它们分别是第29、30和31期。请新来的朋友订阅温哥华经济频道，并点开旁边的小铃铛，以便随时接受本频道的节目更新。如果是老朋友，请点赞、分享、留言。免责声明：温哥华经济频道所播出的任何内容不构成对公众任何形式的法律建议、税务建议和投资建议，请另行联系您的律师、会计师和理财顾问，获得针对您个人或家庭的专业意见。从这一期开始，我们将有所选择地讨论隔离基金强大的理财功能，譬如保本功能、盈利锁定功能、自动平衡功能、债权保护功能、财富传承功能、税务优化功能、量身定制功能，还有其他很多鲜为大众熟悉的投资功能。今天我们将深入讨论保本基金中的几个重要概念，譬如投资本金、投资面值、投资市值、基金投资的期限、投资保障的额度等等。要搞清楚保本基金到底保的是什么这样一个问题，我们先厘清3个基本概念，也是非常重要的概念，那就是投资本金 principal、 投资的账面价值简称面值 book value、 投资的市场价值简称市值 market value。 还是像前面2期一样，我用投资股票和投资一个股票型基金对上述3个概念进行比较。投资的本金是最容易理解的，我从口袋里掏出1万块钱去购买一个股票，这1万块钱就是我的投资本金，这1万块钱也是我的投资成本，反映在投资账面上，这1万块钱就是我的账面价值 book value。 1年后这个股票涨到了1万2，这时的市场价值就是1万2。2年后这个股票又涨到了1万3500，这时候的市值也就是1万3500。3年后这笔投资跌到了9000块，这时它的市值也就是9000块。在这个案例中间，投资的本金是确定的，那就是1万块钱，而投资的市值会随着市场的涨跌而有变化。这个概念大家都非常容易理解。好，我们来看一下右边，在股票型的保本基金投资中，投资本金、投资面值、投资市值这3者之间的关系又是怎样的呢？投资人掏出1万块钱，投资了一笔股票型基金，那么他最初的初始投资就是1万块。在刚开始，他的投资面值也是1万块钱。1年后，这笔基金投资的表现和左边的股票完全一样，涨到了1万2，这笔基金投资的市值自然也就是1万2，但它的面值就不像股票那样维持在1万块钱，这笔基金投资的面值提高到了1万2000块。因为保本基金中有一个非常强大的理财功能，叫做盈利锁定功能。这项功能允许我们锁定1年内的最高市值作为这笔投资的面值。2年后，这笔基金的市场表现和左边的股票也完全一样，也涨到了1万3500块。这时，股票投资和基金投资的市值都是1万3500，但股票投资的面值并没有改变，还是1万块。但是基金投资的面值从上一年度的1万2再次涨到了现在的1万3500。3年以后，由于经济衰退、市场崩盘，股票投资和基金投资都从上一年度的1万3500
跌到了现在的9000市值，这时股票投资的账面价值自然就是9000块，而股票投资的初始成本依然还是1万块。对于右边的基金投资而言，它的投资市值和股票一样，也跌到了9000，但这笔基金投资的面值已不是初始的1万块，而是通过2次锁定在了上一年度的最高面值13500块。上面我们厘清了基金投资的本金、面值和市值这3个概念。为了要进一步理解保本基金保本是如何运作的，我们还要再引入2个概念：一、基金投资的期限；二、基金投资的保障程度。保本基金的投资是有期限的，不同金融机构所发行的基金，其投资期限会有所差异，有的投资期限是10年，有的是15年，有的是到投资人100岁为止，或105岁。很多投资人会存在一个普遍的误解，总觉得一旦我投资了一笔期限是15年的保本基金，那么我的投资就被冻结了15年，我的投资款在15年里也就无法动用了。这是一个巨大的误解。事实上，即便是没有到期的保本基金，投资人也可以自由赎回。以加拿大人寿的保本基金为例，只要持有超过了90天以后的保本基金，即便是没有到期就赎回投资，也不会存在任何罚金。保本基金为投资人所提供的保障有 75% 和 100% 2个额度，投资人可以根据自己的理财目标自由选择。保本基金为投资同时提供2种保障，保障你的投资市值和投资面值。我们前面讲过，基金投资市值和面值是不同的概念。每年基金投资市值中的一个最高值会被锁定成为基金投资的面值，这样你获得的投资保障也会不断的提高。基金投资的市值保障和面值保障其实为投资人提供了投资保障和传承保障。在今天这一期视频节目里，我们更多的停留在概念的理解上，朋友们可能觉得太抽象，不容易理解。在下一期节目里，我会通过案例来讨论基金投资的市值和面值2者之间的相互关联，深入介绍基金投资的盈利锁定功能，从而让观众朋友们更直观地了解到保本基金可以给我们带来的强大的理财福利。这么好的东西，如果你不学会使用它，真的太可惜了。好，请锁定温哥华经济频道，咱们下期